龙也许真的存在，这几种能进化成龙的动物你绝对不知道。第一，蛟化龙。根据古籍记载，蛇首先需要修炼500年变成灰，然后再经历500年的修炼打破寿命极限，才能拥有渡劫化蛟的机会。即便侥幸度过了雷劫，化作了蛟龙，但也只是触碰到了真龙的影子。蛟还要修行数千年才有化龙的资格，之后再经历500年的修炼，方可化身为蛟龙，成为一方水域的霸主。我们熟知的四海龙王便是蛟龙。传说蛟龙在经历1000年的修炼后，就可以被生双翼化为应龙，这就是龙的终极形态，可上天入地呼风唤雨。应龙曾下凡帮助皇帝斩杀蚩尤，也曾化地成江帮助大禹治水，同时还为禹王捕获了吴之奇。第二，鲤鱼化龙。相比较是化龙来说，鱼化龙就简单多了。相信大家都听说过鲤鱼跃龙门的故事。在传说当中，鲤鱼要想化身成龙，就必须要越过龙门，但龙门下河水湍急，暗礁涌动，想要越过龙门的鱼儿，如果没有越过龙门，就会被河水冲入暗礁之中，腹破长流。要是越过了龙门，经过天火之劫，便可以将原本的鱼身褪去，直接化身成龙。除了以上2种动物可以化龙，还有哪些动物可以化身成龙呢？欢迎评论区讨论。